4S 店修了4个月，没想到车子刚提回来后，就发现仪表盘上的发动机故障灯一直在闪烁，而维修厂老板的解释竟然是 4S 店经验不足，这个曲轴这一面也磨掉了，磨得蛮厉害了，经验不足的人容易脏反应的。就在去年7月份，郑先生的这辆车子在高速上行驶的过程中发生了意外，撞上了路边的护栏。当时车子整体损坏的非常严重，而发动机也受损严重。郑先生把车子送到了杭州这家 4S 店里进行修理，当时花了7万多，保险全赔。郑先生表示，自从那一次在 4S 店进行大修之后，车子的发动机就频频出现异响。从7月底修到大概11月吧，修了4个月时间嘛。我们后来提车提回去的话呢，是驾驶过程当中啊，就是异响比较严重嘛，就是这种咕噜咕噜咕噜这种，就是相当于是有点这种。然后呢，它那个仪表盘上面就是黄色的灯经常会闪烁会亮的。据郑先生回忆到，4S 店从7月维修车子修到了11月份，整整修了4个月的时间。当时车店表示已经修好了他的车子，但是当郑先生把车子提回去，又驾驶了一段时间后，他惊奇地发现车子会时不时地发出咕噜咕噜的异响声，而且车子前面的仪表盘上也经常闪烁着黄灯。郑先生说，故障灯会亮就代表车子发动机存在着问题，于是他又把车开回 4S 店，修了好几次后，车子这个问题还是没有解决。一直到5月份，车子的问题越来越严重，现在他找到了绍兴这家汽修厂来维修。那么这个车子呢，后来严重起来了，点火点不了，就是发动不起来。来到这里呢，因为这个老板呢，以前的话呢，我上一辆就换车之前上一辆车的话呢，经常在这里修的，所以也认识。结果打开以后看了之后呢，是里面的止推片啊装反了，车子异响问题越来越严重，最后导致车子发动不起来。于是郑先生就把车子开到了之前经常来的这家维修厂，尝试着进行维修。维修厂老板在打开车子发动机后，发现了里面的止推片竟装反了。这2个小零件就是止推片，装在发动机里面，它的作用是保证发动机在运转时保持曲轴转动的稳定，防止曲轴就是晃来晃去的嘛。装反了以后把曲轴磨掉了，这个就是磨掉的痕迹了。这个曲轴这一面也磨掉了，磨得蛮厉害了，经验不足的人容易脏反。维修厂老板现场展示着已经磨损的止推片，上面还有着已经磨损的痕迹。他表示，因为发动机里的止推片是为了固定曲轴的位置，但由于止推片装反了，导致把曲轴严重的磨损了。老板还表示，这种细节一般经验不足的技师忽略，很容易装反。那么我想呢，既然在这里打开发现的问题呢，我就想继续在这里修了。那么在这里修的话呢，那这个产生的费用呢，我是先让他们那边承担，就这个意思。既然修理厂找到了车子的问题的症结所在，于是郑先生想要把车子继续在这里维修，但车子问题是因为 4S 店技师在操作过程中因失误导致的。郑先生认为维修产生的费用，他想让 4S 店方面来承担，于是众人找到杭州这家 4S 店询问情况。售后部的马总监表示，郑先生可以把车拖到他们 4S 店维修部进行检查，如果确定是他们把止推片装反了，他们愿意承担责任。可能存在的一定工作失误给客户带来不必要的麻烦。那么关于他这个车辆的问题呢，那么我想呢，还是我们看到车辆和相应的配件之后，我们再做出一个判断。如果是我们确实存在问题，那由我们来负责。4S 店的马总监表示，技师在维修车子的时候可能会出现工作失误，但是他想先看到郑先生的车子和相应配件之后再进行判断。马总监表示会去翻阅车子的维修记录，如果确实是他们车店存在问题，他会跟郑先生再进行一次协商。最终郑先生也同意把车交给 4S 店进行检查。心态在这里提醒大家，在维修车辆或者昂贵的东西的时候一定要慎重，而作为厂家的一方，能够积极对待消费者提出的问题并加以改进，才是应该有的态度。看遍天下事，感悟百味生，我是心态纪实，期待您的关注。